长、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、中国驻菲律宾大使王锡良和20中国公民致意大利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3周年。G20 中国人国庆快乐。Happy National Day to the People's Republic of China.